大家好，我是带着技能的话筒的阿拉斯加边边。今天说一部13年上映的小众悬疑片《副作用》。女主角小白刚认识她老公的时候，这哥们儿有一艘游艇、2套2环边上的大3居和3辆兰博基尼。小白就这样被他朴实无华的气质吸引了，两人在一起幸福又恩爱。可就在结婚当天，老公因为内幕交易被警察给带走了。4年以后，终于熬到了老公出狱。然而这么多年独守空闺，让小白得了抑郁症，还有自杀倾向。这天在停车场，他一言不合就猛踩油门往墙上撞，差点就撞出了个全剧终。所幸车子质量不错。醒来后的小白没啥大事，这时心理医生秃球走了过来，他认为此事必有蹊跷，因为一般人出车祸之前起码刹个车转下方向盘，小白却笔直往墙上怼。他问小白：“你是不是有病啊？如果充分的理由怀疑你有自杀倾向，你有权保持沉默，但你说的每一句话都将作为住院证供。”小白说要陪刚出狱的老公，拒绝了住院，但同意定期去秃球的私人诊所检查。秃球给小白开了点抗抑郁的药，就让他回家了。为了了解小白更多的情况，秃球联系到了小白上一个心理医生美娥。美娥说自己4年前确实治疗过小白，但小白办了后就没再联系了。老公入狱后的小白生活一下回到解放前，而且还流产了，不抑郁才怪。说完，美娥给秃球推荐了一种叫银克拉的新型药。另一边，小白陪老公参加酒会，没撑多久就又崩溃了。他自己一个人跑到地铁站准备卧轨自杀，但工作人员一眼就认出了小白是女主，为了剧情发展，一把把她拉了回来。小白找到秃球，说他之前开的药没什么用，吃了不但头昏脑胀，甚至失去了为爱鼓掌的兴趣，还说自己的同事朱丽叶给自己推荐了一种叫做银克拉的新型药，又是银克拉。死马当活马医，秃球索性给小白开了银克拉。没想到吃完银克拉，小白瞬间感觉自己1.8米，吃嘛麻香，心情大好，夫妻生活也越来越和谐。然而银克拉有个副作用，小白吃完以后开始梦游，大半夜不睡觉，在家里放嗨歌蹦土地。老公只好拜托秃球给小白换一种药，小白却不同意，他说只有银克拉才能有效缓解自己的抑郁症，一天不吃银克拉我浑身难受。秃球没办法，只好给小白加了一点治梦游的药，让他配合银克拉一起吃。然而2种药混合产生了新的副作用，那就是让小白成了特困生，走到哪都能睡着，梦游的情况也越来越严重。这天小白回到家，吃完药就睡了。没过多久，老公也回家了，他走到厨房，发现小白正在厨房切菜。媳妇儿，你这是要下面给我吃吗？捅完人以后的小白跟个没事人似的，又回床上睡觉了。第二天，警察问小白昨晚发生了什么，小白也很懵，说自己什么都不记得，一觉醒来老公就凉凉了。通过指纹比对、调取录像和现场痕迹来看，这案子没啥悬念，人就是小白杀的。没过多久，小白的案件如期开庭。当初在地下停车场和地铁站的工作人员都出庭作证，说小白的确有自杀行为，而秃球也证明了人在梦游时的行为是无意识的，不能构成谋杀罪。最后，小白被判无罪，但是要去精神病院观察1个月。秃球继续担任他的咨询医生。小白算是没事了，但秃球算是摊上事了。你摊上大事儿了。谁还敢再吃他开的药啊？秃球一夜之间从江湖神医变成了大屁眼子。这天，秃球偶然看到一篇银克拉会导致梦游的文章，作者就是小白之前的心理医生美娥。他猛然想起银克拉不正是美娥推荐给自己的吗？这个美娥很可疑啊！他越想越不对劲，又跑到地下停车场调查。工作人员说那是他见过的最不走心的自杀。小白当时居然还系着安全带。秃球又来到小白的公司，发现大厅循环播放汽车安全气囊的广告。秃球又想起小白之前说过他有个同事叫朱丽叶，一问却发现公司里根本没有这个人。看来这个小白也很可疑啊！秃球还有一个发现，自从小白老公被杀以后，银克拉公司的股票暴跌，而竞争对手公司的股票却暴涨。秃球认为这一切都是小白密谋好的，目的就是利用老公的死影响股市，然后大赚一笔。为了佐证自己的想法，秃球告诉小白要给他注射一种名叫阿米陀的药，这种药会让人进入昏睡状态，可以测试小白是不是在说谎。秃球还会用摄像机录下来。小白同意了，注射没多久，果然进入了昏睡状态。但是对于秃球的提问，小白对答如流，毫无破绽。秃球找到警察说，他注射的根本不是阿米陀，而是普通的生理盐水。你是不知道，他当时的演技就跟关晓彤附身一样，哎呀妈，卡卡的。但警察却认为秃球的手段不合法，而且小白也并没有买过银克拉竞争对手的股票，甚至没有从死去的丈夫身上获得什么遗产。再来探访小白的名单上，秃球居然发现了美娥的名字，他跑去试探美娥，说自己通过注射阿米陀已经从小白嘴里知道了真相。美娥立马还击，他之前叫人偷拍了几张秃球和小白的亲密照片，其实只是心理医生在安慰病人。美娥把照片寄给了秃球老婆，直接导致秃球老婆带着孩子离家出走。美娥警告秃球不要再插手小白的案子，否则后果只会越来越严重。秃球反而决定破釜沉舟，将计就计。他对美娥说小白已经跟自己坦白了一切，劝美娥好自为之。成功吓唬住美娥以后，秃球又来吓唬小白，说要给他用一种治疗抑郁症很有效，但是会对正常人产生严重副作用的药，还说自己这么做是因为收了美娥的钱。美娥过河拆桥，想把小白永远困在这里，这样就没人知道他干的坏事了。小白激动的要给自己的律师打电话，然后就真的被当成精神病人关了起来。秃球故意让小白看到他和美娥在楼下见面，最终小白完全相信了秃球的话，并且说出真相。原来在老公入狱之后，小白去看心理医生，见到美娥第一眼，小白发现走了这么久的路还是弯路好走。和美娥确定关系之后，两人开始密谋干掉小白老公，再利用他的死做空股票大赚一笔。美娥开始教小白怎么去伪装自己，自杀也好，梦游也罢，全都是装出来的，而且故意在各种公共场合演给其他人看，留下证据。小白提出可以做污点证人指认美娥，但前提是要帮自己解除监禁。秃球同意了，向法院证明了小白的精神问题基本痊愈，可以解除监禁，只需要定期监管就好。而被放出来的小白也遵守承诺，指认了美娥的罪行。但是小白还是图样图难义务啊！现在他到底有
病没病，需不需要监禁，完全是秃球这个监护医生说了算。最终他因为不肯吃秃球开的药，再次被关进了精神病院。秃球则接回了老婆孩子，一家人再次过上了没羞没臊的幸福生活。电影一开始，秃球是一个被蒙在鼓里的被动者，为了打败俩腹黑女，分别使用了无中生有计、挑拨离间计、反客为主计。最后俩女的一个被关进了监狱，一个被关进了精神病院，秃球成为最大赢家，再次证明了变秃了就会变强的至理名言。有人会问，为什么美俄被捕，而杀人的小白却没有被抓？这就牵扯到美国法律的一罪不两判原则，公诉人不能以同一个罪名2次起诉同一个人。影片唯一的不足就是前面的线索太多太刻意，导致很多人看到一半就猜到了结局，反转的力度不够，但瑕不掩瑜，总体上还是值得一看的，推荐给大家。来了个拜。